欧洲断气风波，能源危机不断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Go Markets 的热门话题解析，我是 Share。目前欧洲能源危机越发严重，上周俄罗斯天然气公司宣布，北溪一号天然气管道将完全停止输气，让本就面临气荒的欧洲各国前景堪忧，天然气价格预计还将持续走高，不仅会推高欧洲通胀，连累欧洲经济，也会加剧欧洲民生的困局。断气风波之下，欧洲所遭受的冲击已经不仅仅局限于能源短缺，欧洲能源企业的流动性成为最新浮出水面的重大问题。为此，欧洲众国不得不紧急救助能源公司，为其提供资金支持，为天然气价格设定上限之后，现在可能要拔网线，即暂停电力衍生品的交易。目前即便是大型公用事业公司也开始为短期融资而苦恼，由于电力批发价格的巨大波动，这导致他们不得不将数十亿欧元的抵押品与交易所捆绑在一起。如今市场担忧，如果交易市场中因此失灵，或者小型公用事业公司率先爆雷，那么银行或将撤回更多的资金，届时多米诺骨牌的效应将在整个行业上上演，最终会威胁到欧洲能源供给的稳定性。从数据分析推断中，德国的满储存可能最多维持本国用气三个月，在没有找到天然气供应代替者之前，三个月明显不足以让德国全身而退。德国虽然宣布进行了第三轮能源补助计划，将对国民投入650亿欧元的补助，以缓解能源危机，但是这个举措从整个冬季来看，显然仅能解当务之急而已。惠普评级就预计俄罗斯断供天然气将导致欧洲经济下半年进入衰退，令德国、意大利等国的 GDP 下半年就出现了收缩，特别是对工业运营的影响将使得相关行业陷入停顿，令欧洲经济雪上加霜。目前欧洲储气已经实现了80%的填满，如果整个欧洲储气都处于100%填满的状态，或许可以缓解一下能源危机。但随着俄罗斯急速切断供气源，欧洲目前最依赖的莫过于老天爷了，只期待这个冬天尽可能出现一些极寒天气，给欧洲国家以更多的时间去解决供气的问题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观众可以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